所要求的那些佛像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庄严又漂亮，所以我觉得它让我觉得，就是中国的工艺到这样子一个进步，我们真的是可以把它推广到世界各地去的。发扬光大，好，谢谢你。然后看到呢，潘长江先生虽然没有戴翡翠，但是呢也有非常特别的中医服装，对。你可以说说有什么感觉吗？我觉得刚才冰冰还有星探这个翡翠啊，或者是玉啊，这种东西都说，我就不多说了。我觉得我更简单的说说我怎么的心情，因为跟冰冰和心如站在一起，我心里非常非常紧张。因为各位能从服装上看出来，他俩是夏天装束，我是冬天的装扮啊。因为现在北京天太冷了，因为头几天就期待着今天早上到来，知道今天中艺香港这个隆重在这个国贸登场，心情特别激动，特别紧张。早上起来期待说咋还不走呢？赶紧去跟那个冰冰和心如一起检查。完了，一看外边下雪了，我就害怕了。完了，后来完了雪呼啦啦就停了，突然就停了。我觉得这是个好兆头，所以说我觉得衷心的祝福我们中艺。能够在我们国贸隆重登场，同时也祝愿中艺越办越好。谢谢，那接下来谢谢三位明星。好，现在请回位，谢谢。好，再次感谢几位。